清朝的辉煌在中国历史上功不可没，尤其是康乾盛世，到了乾隆这一朝，更是使得国家昌盛，百姓富足。为此啊，在乾隆皇帝退位做太上皇之后，便举办了一次盛大的千叟宴。来到场的大多数都是年过古稀的老人，可为何这样盛大的千叟宴变成了夺命宴呢？请看看这些老人们都吃了啥。写负责任的历史，做有深度的普及。大家好，我是七七。乾隆皇帝的一生啊，可以说顺风顺水来形容。当时呢，清朝处于鼎盛时期，各族百姓也都安居乐业。乾隆皇帝在平定了西北叛乱之后，基本上也就没什么事可做了。于是啊，他便带着后宫妃子们下江南游玩，彰显一副太平盛世的局面。公元1796年，乾隆皇帝已经是85岁高龄了，他举办了一场千叟宴。当时呢，千叟宴邀请60岁的老人参加。为了彰显大清朝海纳百川的气派，也彰显乾隆皇帝宽厚仁慈的正面形象，不论呢是皇亲国戚，还是文武百官、地方有名望的人，还有呢年龄到70岁的平民百姓，都可以来参加。这次来的老人呢多达3000人，规模之大早就超过了康熙皇帝。在整个宴会上，那些老人们和乾隆皇帝一起把酒言欢，吟诗作赋，好一派热闹。宴会结束后，那些老人们纷纷离去，可让人没有想到的事发生了，那就是那些来参加千叟宴的老人们居然全都死了，这是为何？当时的民间就传开了，在他们看来啊，乾隆弄不好就是借着千叟宴把这些老人给杀了吧。可后来想啊，杀这些老人做什么呢？因为来参加宴席的很多都是朝中重臣，乾隆呢为了给自己儿子嘉庆一个太平的江山，得先把那些手握权力的忠臣杀掉。当然啊，这些都是民间传说，不能作为证据。但经过很多专家的分析啊，那些老人之所以死了，可能有2个原因。第一个就是很多老人呢一辈子都没有见过乾隆皇帝。要知道啊，一个古代的帝王，就算是亲王，在没有皇帝召见的时候，也不能随便进入宫中见到皇帝，那就更别说是那些在地方上做官的官员了。他们想见皇帝一面几乎是不可能的事，至于那些平民百姓，那就更是做梦。到千叟宴上看到乾隆皇帝，自然是激动得热泪盈眶。年岁那么大，再激动一下没当场犯了心脏病，就算是万幸的了。再看千叟宴上的那些美食，比如川汁鸭掌、飞龙肉、野鸭肉、狍子肉、山珍海味，管饱。据说呢，那些老人们可是吃得狼吞虎咽，甚至啊，有很多老人一辈子也没见过这么多美食嘛。还有很多人会问，那个时候不是乾隆盛世，百姓安居乐业，非常富足，怎么还没见过山珍海味？这就大错特错了。从那些老人们暴饮暴食，就不难看出，他们呢，从来也没有吃过这些好吃的。所谓的康乾盛世啊，其实只是政治上的虚假宣传而已，掩盖之下，清朝乾隆皇帝统治下的百姓并没有达到小康生活，有更多百姓仍然吃不上饭。酒足饭饱之后啊，这些老人估计也是体内的食物无法消化，再加上身体素质太弱，最终死掉了。而没几年呢，乾隆死去之后，清朝便开始走下坡路了。软弱无能的嘉庆啊，并没有挽救乾隆留给他的烂摊子。之后到了道光皇帝，国库空虚，内忧外患，更加不可能让百姓们安居乐业，最终呢，导致清朝的灭亡。对此您怎么看呢？让我们在评论区一起进行探讨吧。这里是雪原童历史课堂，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可以私信我，每时每刻为您解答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